就是感觉非常不容易，这一路的辛酸苦辣，只有我的粉丝知道。就是，而且也是觉得非常的，就是震惊嘛，因为我觉得没有想到我粉丝会这么厉害，嗯。就是有的，我的目标就是第一名，是。 其实我刚开始，我是一个确实是不怎么定目标的人，因为我真的觉得你喊出口了，所有人看着，然后你没到这个名次就很尴尬。然后后来我就是通过这么多年嘛，就是我觉得我。 哎，就是我总选之前，我跟我的粉丝还在商量。我说：“你说我今年定多少呢？”我说：“要不定神七吧？”然后他们说：“人家前辈们毕业之后，我的名次就已经是第五名了，你就定个神七，说你这也太没有追求了。”然后又说让我定预三家，所以刚开始我喊的目标是预三家，因为我觉得预三家可能都很难完成了。但我的粉丝一直都在给我。 古劲，古劲，然后我得这回喊第一名是为什么？是因为我的粉，也是因为他们，他们就是老是在背后这样推动我，给我一力量，就让你不得不要叫出最后的名字。所以其实我刚开始还是很难喊出来这个名字的，但是因为他们给我力量，我就很有勇气喊。对，我之前设计过，不然的话我上去大脑空白，而且我肚子里没有什么那个那种油水，就是感觉。 就是我怕我上去之后会大脑空白胡说八道，因为我这人特别喜欢胡说八道。然后我就之前写了一点，对，就是运用于第一、第二、第三名都可以。这是我好几年前就说了一句话，我想表达的就是，如果你真的是一个厉害的人，你就不会在乎那些。 其他的一些贬低你的话什么的，就是完全没想过当第一，就的心态就是想着这个名次我永远不可能达到，然后我就开始就是既然得不到就开始乱胡言乱语，然后我就在镜头前一顿乱说话，然后没想到我说是我到时候如果得了第一名的话。 我就要翘着二郎腿，抖着脚在上面，然后说翻白眼，说这是我应得的，说我就乱乱说话，没想到真的就，就真的得第一了。所以我真的，而且我胡言乱语不止这一次，我还说什么我要签六十个亿大合同，什么还有我的什么私人飞机开到这个我们宿舍楼上，我就现在很担心，嗯。 对他每天都在给我鼓励，就是他还是非常关注我们团，然后也非常关注我，然后就是还很感谢他，然后他也会来帮你，就是分担你的不开心，会问你最近怎么样。嗯、太多了，赵小棠啊，许佳琪啊，全部，曾可妮啊，什么，就是所有人有的在微博上发，然后有的在微信上，就好多好多。那个没有，他们都是那种没给我压力。 除了曾可妮，他就说一定给我做第一，就这、是、么。但其他人就还没有，都是就是出了结果之后，然后大家都来祝福我。嗯、他们肯定也不希望给我太大压力吧。 有前两第一年我是完全无所谓，我就不知道发生什么，都完全不知道参与了什么战争的感觉，就是一直因为第一年你刚进来嘛，你就明知道不可能，所以呢，我就是全程的心态就是非常的，怎么说跟观众一样，就是观众在干什么，我在干什么。然后第二年呢是稍微是有一点想要竞争，因为第二年大概我没有因为第一。 第一年的时候，很多都是我们前辈们进；第二年的时候，就真的是有我们同期的成员们进的时候，你就会想着，哎呀，有点那种想要竞争的感觉。原来我们我们这一期也可以开始进竞争总选了，这种心态。第三年的时候，就是非常想进，但是就是没进，然后直到第四年，就是前三年都没有姓名然后第四年进了，就是很失落，就开始迷茫，就觉得。 我是不是做什么都不对？因为你知道，就是会有很多人在之前捧你说你这几年肯定能进了，对吧？然后你就会有心理就，叫哎，好像今年能进，结果没想到真的没进手。又有很多人会吵你，就说，哎呀，就又开始挑你毛病。哎呀，他没进，我总结一下啊，他这个为什么没进，就说得条条理是道的，说什么啊？首先他怎么列出好几个点，就说为什么你不进，分析你就是一堆大道理，整的我都当真了。我就哎。 他说太对了，我就是这样，就是有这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就会迷茫，然后我就会改。我以前就是不说东北话了，然后人细声细语的说话，就就反正就是就全部都改掉。但是后来你就会经历一段时间，你就会发现，哎，这个这个教授他说的这些话，好像我也没有什么改变，然后就是完全也没有怎么的，就没有起色。 然后又开始又迷茫了，这怎么就人有人给我建议？我也改了之后也没有什么用，然后又开始想，然后最后就想着算了，就做我自己就好了。你就来回改改改、想想想的，你就弄得像自己在演戏一样，你就很累人。然后就又开始做自己。<noise> 就是说，首先是因为我讲东北话，说不会有人就是喜欢这种讲东北话的。 女生就是不是说讲东北话，就是一个少女偶像讲东北话，就他们觉得很奇怪。还有一个就是觉得我太 man 了，说人家都是小女孩然后你太 man 了，不会有人为兄弟这个助力，就不会有人支持兄。那种怎么说呢？我也不理解他们什么想法，就是说不会有人为了兄弟就是这个，投票的就不会有。人。但我我就想。 我要是我兄弟去参加比赛，我肯定投票啊！就怎么会有不会为情，就不知道，就是乱说。就但是说了非常有道理，当时我觉得非常对说，而且非常感觉非常有内涵、非常有知识的一个人分析我，各种人分析，嗯。我觉得我自己的魅力，其实也是大家捧，靠大家捧。然后我也是，我可能就是做我自己吧。 我觉得做我自己，你就会让很多人喜欢你，发现你的那些亮点，发现你和别人不同，然后他们就会，然后就会一直就是发现发现不同的人，发现发现，最后你就会得到真的会被看到。没想过，因为我真的我这个这个人吧，还是蛮怎么说呢，就是念旧。 因为我就是很习惯我身边的人，我就会一直每天都要见他们。然后我这人又很，你看我好像很大大咧咧的，其实我特别需要人陪着。就是我一睁眼睛，人都得坐在我屋，所有人都得在他们，他们都是那种什么呢？就没起床。然后呢，我只要一醒，一个电话就摇过去，赶紧都来我屋集合。然后所有人全部坐坐成一圈又没有什么，我也没有什么事儿要找他们。 他们也没有什么事儿，但是我们就是要坐在一个屋里，就这样，我就很缺少陪伴，所以我很害怕离开，很害怕离别，而且还很害怕，因为我已经习惯这么多年的大家，然后很害怕他们走。我想要尝试更多的可能，因为我觉得以前我就是经常综艺啊，或者是剧场在剧场嘛，然后呢，我想今年就尝试一下演戏呀、啊，别的方面，而且最近我也主持。 主持了，就是都各个方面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。<laughs> 哪一类角色吗？哎，我说太多了。我想演那个女警、警察，要不就女匪，就最坏，要不最好就这样。 非常感谢大家这一次给我投了第一名的好成绩，这、就是我们所有人都想不到的一件事情，也是我们这么多年七年的积累，一步一步一步一个脚印的走到了这个位置。所以我们怎么说呢？嗯，实至名归，<laughs> 很狂，嗯。